我告诉你啊，以后家里来客不要总是大鱼大肉了，你就像我这样做个白灼西兰花，不仅好看好吃，还有面子。3块1斤的西兰花切成我嘴巴大小的块，加1勺面粉，适量的清水，这样能很好的去除里面的杂质和脏东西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麻烦你就点个赞支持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锅中水开，倒入西兰花，加1勺盐和油，这才是西兰花翠绿不变色的关键。烫个30秒后捞出来，不用过凉，整齐的摆入碗中，找个盘子扣出来，这样档次瞬间就上去了。空碗中加蒜泥、红椒丝，用热油激发出香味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白灼汁，它可不是普通的生抽酱油哦，平常用它做个白灼生菜、清蒸鱼、白灼大虾都非常的好吃入味。搅拌均匀后浇在西兰花上即可，这样做的白灼西兰花好吃又有营养，你也去做起来吧。